年更高，自信打不你的心態不老。我有我身體故事，親手寫上每天的失落與悲，與無意。總有創傷不對命，夢想有日達成找到夢想的世界終可見。誰人沒試過猶豫，達到理想不太易，即使有盡心鬥志，卻應是誰人定我去或留，定我的遠鬥，只想靠兩手向你想揮手。